哦，这个就是马步鱼，特别薄，看着还挺有食欲的。哇，你敢信他们这蘸料是按桶上的？快跑啊！所以这是有人吃完肉跑单了。兄弟们，好多人都跟我们说到淄博一定要吃个淄博烧烤啊。对，我们现在来临淄大院之后有点懵，你知道吗？懵了，人太多了，关键我们也不知道去哪家吃啊。我的妈，这么有，哎呦，太热情了。你看他们这边菜单特别小一个啊，按斤算的啊，他这个。哎，真是太谢谢了。哦，来，哎，我都不好意思。为啥去马赛克？哎呀，我都有点不好意思了。粉丝让我们去他家吃，然后我们没有去，因为他一直老说非要免单，然后我们又不敢去了。特色的话，咱们马步鱼也可以。马步鱼，羊腰来一个，小串牛肉、牛筋、羊肉、小葱酱、马步鱼。行，先上这么多。哦，这个就是马步鱼，特别薄，看着还挺有食欲的。我们这肉已经来了，咱也不知道这是牛肉还是羊肉，看着还不错啊。哇，你敢信他们这蘸料是按桶上的？哦，这是一牛肉。好的，谢谢。哇，这个牛肉看着真棒啊。喂，卷饼。哎，你看他们这小饼，一包一包的。待会儿就小饼卷肉。哇，你看这油冒的太棒了。我先来一个肉啊。它这上面这个调料味是很淡的，你能知道就是最原始的那个肉香味。蘸一下它这个料，啊，说还不错，特别香。嗯，给你们来一个本地人正确的这个烤肉吃法，先挤点这个酱，然后用葱蘸一下这个酱，往饼里边一卷。嗯，淄博烧烤这正宗吃法啊，小饼卷肉，闹一口。哇，很满足。还不错。我最爱的是肉筋，这个特别棒，很有嚼劲儿。金领的哦，行，谢谢，有点意思啊，这个饼看着，谢谢，老板亲自为我们裹的。这个饼的口感吃到嘴里边特别松软，特别棒。哇，这个夜宵我爱了，闹口马步鱼啊。那种肉脯那种口感挺有嚼劲的，好像也没刺儿啊。吃着还有一个淡淡的甜味儿啊。对，我们这顿吃的已经送走好多客人了，刚才人山人海，现在旁边一桌都没有了。真香。哇，一口葱一口肉，嘎嘎一嘎子。快跑啊！这是有人吃完肉跑单了，这种行为不可取啊，兄弟们。说一下今天的感受啊，这种大院真的，我们今天一进来有点震撼，太热闹了，真的是烟火气非常的足。你坐在这种地方吃饭，自己都会觉得的话特别有食欲，你胃口都会变好，嘎嘎叫，兄弟们，淄博烧烤你值得拥有。